足球，人类最喜爱的运动。足球，全世界为之激动、沸腾、欢欣、悲伤、迷恋和沉醉的运动。世界杯年是让人感到振奋的一年，这一年，五大洲都不会平静。足球让人投入如此巨大的感情，足球让球迷们付出了不计其数的金钱。足球甚至酿成了一些令人意想不到的灾祸，但人们对它依然乐此不疲。足球如此迷人，但世界杯的结局都是一家欢乐多家愁。世界杯历时60余载，真正能够分享到最后胜利的只有6个国家。雷米特杯是不折不扣的属于强国的专利。不知道这次美利坚大战能不能打破这种惯例。如果能有一个新的国家进入雷米特杯的行列，那将是世界足坛的一件幸事。我们还是来看一看这6个国家令人羡慕的往昔吧。世界头号足球强国非巴西莫属了。相传在巴西不会踢球的人不算好男人，不懂足球的政治家不能当总统，